打死！看清楚了，今天爷爷就饶你一命，但你们记住了，以后要再跟着日本畜生祸害老百姓，老子一定给你埋了！谢谢大爷，谢谢八路大爷，大爷，行了，别愣着了，把衣服都给我脱了。脱了。
边干掉。大强，你在这守着，盯着点后边的动静啊，都小心点。好，小心点啊。没啥有用的呀，走，去内部看看，把这带上，这有用。你们在什么人？我们是磨盘岭的矿工，刘赖子的手下。我叫马三儿，我们这些人都是被鬼子抓来修炮楼的。你们谁是皮匠二代？皮匠，那个人好像被小鬼子给杀了。杀了？别说了，赶紧走，别再让小鬼子抓着了，快！快，走！大强，二楼，这咋回事？都是小鬼子抓回来干活的乡亲，让我们给放了。东西再带不走啊！能拿点，剩下的箱子给炸了！炸什么？炸什么炸？顶住！不能炸，小鬼子马上就到了，炸了他在哪也跑不了。二楼，快进来拿东西，拿东西赶紧走，快走！我拿点吃的，快走！快！不行了，让他歇会儿啊！这馊主意你咋想的？我是人脑子吗？这么多好东西，你忘了，咱们是干啥的？咱们是猎手，专门杀畜生的。所以啊，咱们就得用杀畜生的招。今天不来呀，要跟往常早爬下来，今儿还能喘气儿呢。你这哪儿路啊？这不行，跑不了。行。谢谢。我跟你说，你今天真可以。没听祥子说吗？平时你跑这么多路，早嘎一下就过去了。以后啊，你就是咱们的军师。祥子，一会儿你帮着军师抬着箱子。大强，你要跑步薅着我条皮带。来，这么
不能再歇着了。前面，咱们过了那道沟，就踏实了。黑灯瞎火的，小鬼子肯定找不着咱们。走。